你喜欢这本注音符号哦，太棒了！陨石哎，竟然有这么难的字哦，陨石哎，p， 对，跟墙壁上的注音符号一样。你说跟墙壁上的 p 一样的 p， 还有啊 ，b， 爸爸 b， 你说爸爸 b， 嘴巴闭着。爸，看我，你要看我啊 ！Hello， 爸爸对好，我们来开始喽。海边真好玩，夏天的时候我们常常去海边玩，对不对？还要去海玩，还要去海边玩哦。好啊，天气热我们就去海边玩。海边，你说海边真好玩，谢谢。是寄居蟹耶！谢谢。我们有抓过寄居蟹，对不对？来看看哦。放假了，爸爸开车载妈妈、姐姐和妹妹一起到海边去玩。我要买。那是什么？是一台拖车，木头做的拖车。现在要去哪里？去哪里？去游泳。去游泳哦？去哪里游泳？去山上还是去哪里？海边。谁要开车？谁开车？哥哥。载谁去？要载谁去？我刚刚有念哦。开车载妈妈、姐姐、妹妹一起去。你说一起去？去哪里？海边。他们准备了大阳伞，大大的阳伞，游泳圈、防晒油、矿泉水，还带了可以玩沙子的小桶子和小铲子。大阳伞在这边。妹妹身上穿什么？妹妹身上这个一圈这是什么？绿色的这是什么？游泳圈。恐龙形状的游泳圈。这只狗狗身上穿什么？游泳圈哦，狗狗也要穿游泳圈哦。你瞧，爸爸撑起了大阳伞。你说大大的阳伞，太阳伞遮太阳的哦。妈妈和姐姐擦防晒油，避免他们玩水时皮肤晒伤了哦。太阳很大的时候会怎么样？晒到脸会黑黑，身体会黑黑的，对不对？会晒红红黑黑哦。海水好难呐！妹妹擦完防晒油就立刻跑去玩水，爸爸连忙阻止：“等一下，我们要先做暖身运动。”手很脏，不要摸嘴巴。做暖身运动，来，1、2、3、4，2、2、3、4，要套上游泳圈才可以玩水哦。妹妹喊口号，大家一起做运动，换你喊，1、2、3、4，喊1、2、3、4， 2、2、3、2、4、2、3、4，对，再来一次。做完暖身运动可以玩水了吗？手不要摸牙齿，手不要摸牙齿。姐姐和妹妹快乐的在海边玩水，结果越走越远哦。这是什么？是一个贝壳。越走越远，爸爸看到两姐妹往深水区走去，连忙大声喊：“你们不会游泳，不要到水深的地方，容易发生危险哦！”不会游泳，不可以去水很深的地方哦。没多久，妈妈要大家回到大阳伞下面休息。妈妈说：“回来休息。”你说回来休息啊？螃蟹怎么捡了一只吸管？有人乱丢垃圾，螃蟹捡到吸管垃圾了。姐姐和妹妹喝着冰凉的矿泉水，哇，好好喝啊！他们要喝什么？姐姐和妹妹要喝什么？要喝什么？喝水。妈妈说，在大太阳底下活动，多喝水才能补充身体所需要的水分哦。你看到一只什么？什么颜色的螃蟹？红色的大螃蟹，它的手上有什么？夹子，对不对？螯，那是它的螯，两个夹子螯，咔哧咔哧咔哧，像什么？
剪刀。剪刀。对，螃蟹的夹子像剪刀。吃完午餐后，姐姐看到海边脏脏的，就拿起垃圾袋捡拾垃圾。姐姐拿垃圾袋来捡垃圾，你看她捡了好多垃圾，姐姐真棒，会净滩呢。姐姐说，我们要保持游乐区的清洁，如果大家都不清理垃圾，沙滩就会脏脏的。妹妹也一起帮忙捡垃圾，爸爸称赞他们两个是好宝宝。请问，姐姐和妹妹做了什么事情？爸爸称赞他们是好宝宝。姐姐和妹妹做了什么事情？姐姐棒棒哥哥，姐姐和奶奶。和妹妹做什么？捡什么？在家捡垃圾。爸爸说：“你们真是好宝宝，会捡垃圾哈。”这时候，妹妹想到了一种游戏。姐姐，我们来玩堆沙比赛，看谁的堆沙子堆得比较高，好不好？是游泳圈，是恐龙形状的游泳圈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妹妹的洋娃娃。姐姐说：“好，那我们就请爸爸当裁判。”海星，请你认真听，那是海星。请问他们现在要开始做什么比赛？他们要玩什么比赛？